我觉得奥迪 A6 底盘行驶质感是非常不错的，但是我身后这台车子已经行驶了8年，车子开起来减震器有点发飘，底盘松松垮垮，过减速带还伴随着异响，最重要的是停放一段时间。前后4根空气减震都有不同程度的趴窝，如何解决？性价比高，一条视频告诉你。导致车子停放一段时间塌下去的主要原因是由于空气减震的总成、皮囊和顶胶老化开裂所导致的。像这种情况，你在4S店哪怕现在换一根，接近要2万块钱哈。对于这些老车来说，只要机芯没有异响，那么我们可以高质量的把皮囊、铝壳、缓冲胶、防尘套一并换新，把漏气问题解决。最重要是3位数一条，搞定，还有1年的质保。而后面的结构跟前面有所不一样，它是有一个气包和液压减震分离式的。它漏气主要是由于内部的皮囊炸裂，你看这些垫片都已经老化了，没有修复价值。我们直接换个全新的质保，质保2年10万公里，相对于4S店一个气包5000块钱，可以为你省下4000多块钱。而后面还有发飘甩尾的现象，主要是由于原车液压减震。我们来看一下，缓冲胶已经碎裂了，我们压下去试一下它回弹，你看一下它回弹速率非常慢，这就是导致底盘甩尾发飘的主要原因。再来对比一下新的，而这个液压减震，很多车友问我能不能修，可以修，但是还原不了原厂的舒适性。那么我们选择更换一个品牌的，也是带电的可调阻尼，导致底盘松散，过减速带伴随着异响，主要由于上下8根摆臂胶套有不同程度的老化开裂。虽然说可以单独更换摆臂胶套，一个几十块钱，这台车子行驶了14万公里，球头很容易出现问题。那么更换一套8根摆臂，总成才1000多块钱，整套换下来就可以使你的底盘质感恢复到新车的80%以上。那么你还会选择换车还是选择整备了？我们评论区讨论一下。